啊，有些人说不会啊，我觉得很好吃啊，那是你自己吃可以，啊，因为没有空性，空性就是了解别人想什么，所以我这样说，我是要告诉各位，你要把所学的用在你的日常生活、待人处事，让别人感受。也就是说，简单的说，各位在这边参加7天，你的朋友、信徒这边等，我们海涛法师7天回来，有没有什么不一样呀？啊，就像我每次出国回来，去机场接我的都看我师傅，你胖了，你瘦了，你黑了，你白了，就是跟我讲这个。我说你没看我的心有没有变，每次都看我的外表，啊，所以你要去了解我的心态有没有这样，出去几天以后有回来有没有改变，这样而已，啊，因为你要学我这个，不然你来接我干嘛啊？所以，当然世间法看的是这个，佛法看的是心态。啊，就像我在这边看了仁波切，哇，还比我上回去美国看又健康又白又胖好诶，啊，又有精神，虽然他这一次宣布说他老了，可能不行了，要死了，最后一次了，我看还久嘞，啊，这很好啊，这样非常好啊，那心态上哦，讲法非常的次第圆满，很年轻呢，很好啊。啊，内容非常的扎实，因为它是自信流露的。自信流露是他把这个佛法已经融入他的本体里面而展现出来。这个就是念佛，念佛不是念自己，是把佛陀教法，甚至藏传佛教比较重祖师传承的教法，透过我的实修又流露给大家。念佛也好，诵经也好，所以法无高下，最主要你能不能表现。表现，但是一即一切。我想，一个修行人念观音菩萨，就像观音菩萨。当他念观音菩萨，就像观音菩萨的身口意跟悲心的时候，那他念阿弥陀佛也一样，他念再难的咒，文殊阎摩底也一样，他一样表现这个，因为他已经抓到那个窍诀。窍诀就是我们所讲的空性、大悲心、菩提心，他已经抓到了这个，抓到了这个窍诀。而且也在修这个，那对他什么东西都好，就像一个会敲乐器的，你给他电子琴，你给他口琴，你给他小提琴，只要他会的弹出来都是一样，对不对？都这么好听。会唱歌的，你给他唱什么歌，他都好听，因为他先抓到这个唱歌的技巧。所以，同样，各位今天来受菩萨戒，不是想要得到菩提心的理论啊、学术啊。我觉得这个有兴趣，有些人还是为这个在修的。他不是为了做菩萨而来参加法会，他只是为了得到这个，还别人会，我也要会；别人得到这个灌顶，我也要得到这个灌顶。别人会，我通通要，我不能输人家。他把学校读书、研究学术的方法拿到佛教来用，这是现在的问题。所以很多老师很喜欢研究比较高深的论。然后自以为自己很懂，因为他是老师嘛，但是他没有实修，他不知道什么叫实修，表现在事项上怎么把它自行圆满，不是成功，是圆满。那在这一点，我想各位都要去抓到。只是我个人一直觉得，因为仁波切他是个老修行者啊，这老修行者身上就有这个道位。而且他是从过去，我很赞叹仁波切，这次还去越南弘法，要去越南弘法不容易的，在新加坡订了最高级的，赌博那个地方叫金沙大酒店，开办法会，那是很高级、很贵的地方啊，所以，而且他了解世界啊，在美国、欧洲，那仁波切的道场都是比别人好的，那这个就是福报，啊，福报。所以，而且这是代表他已经国际化了。虽然他是个古人一样啊，但是他的思想可以入世的，可以中西通通合并的啊，不是光西方信徒，也不是光华人信徒。所以各位看到仁波切来到台湾，那就很多人就很喜欢去接近他啊，如何如何？那这一点当然是有他的魅力，魅力，这就是佛法的力量。这跟穿拖鞋啊，拿拐杖没关系的，所以这是因为他有这个实修。那各位这一点你要抓到，也就是说，
这一次在法的上面，当然以佛陀教法来吸收，在人的上面，各位要学仁波切。所以我也那天参加菩萨戒，我就跟我们几位南众法师说，以后你们讲法要学仁波切，眼睛闭起来就说法就好了，啊，自信流露。因为你面对信徒的时候就在演戏，了解吗？有时候还有一点，有时候讲比较深的法，你就眼睛闭起来流露就好了。那为什么要让自己有不一样的？因为有时候我们说法的也好，唱诵的也好，因为很多人在听在看，有时候你会流露于一种表演的形式，了解吗？这个表演还是凸显自己。我希望我讲的比别人好，我唱的比别人好，表演的。那这个法都没有入心，虽然他讲了很多法，口口是道，啊，但是他的法跟他没关系。那所以眼睛闭起来，好好从内心里面流露出来，不受外界的影响，让对方也得到一种禅修，一种法要入心，啊，而且用自己的威仪去加持别人，啊。那各位这些，你不用说哦，那个是他的态度，没，每一个人的方法你都要学，你都要学，啊，所以就像我以前我都会看电视，这个胡瓜怎么讲，那个电视主播怎么讲，啊，那个诸葛亮怎么这么有魅力啊，啊，你不能说哎，这个我没有关系，哎，他这个魅力也是人家过去修来的。只是我们加入法，就像钱就好了。我不要钱，那么废话，你不要钱，用钱的动机正确，我还是要钱，这样了解吗？你不能说我学了佛以后，我看诸葛亮干嘛？我听邓丽君的干嘛？我经常观想邓丽君如果唱《炉香赞》，不知道多好听呢。啊，唱《宝鼎赞》，哎呀，我要观修一下他来录音呢。所以我希望这个声音能够感动人心呢。啊，死了人家都要听呢，对不对？所以这些，包括美国那个 Michael Jackson， 我有时候都会故意拿他的片子来看，哇，这个魅力可强了，他那种韵律，抓住人心的。因为你修菩萨道，你不能说这个与我无关，但是你不能爱看啊。如果你是爱看，那就贪了，那个是不用谈佛法了啊，因为。菩萨要随顺世间的缘起，这个世间在流行什么，那你要了解啊，因为世间人他是喜欢这个，那菩萨是和而不染的，叫莲花也会这个，但是却动机圆满的，唱歌唱的是道歌，对不对？而不是世间的，但是又比人家声音好听。你唱道歌，我光听你声音就已经痛苦了，还道。啊，你的声音一定是很好听，但是内容又这么好，而且你的实修又在里面，就像一个有爱情、有感情的人唱起《Om Mani Padme Hum》，哎呦，还真有感情；一个没感情的人唱《Om Mani Padme Hum》，还真道歌了，很严肃，啊，一点都不想接引众生了。所以表演跟实修，那当然这要分得很清楚。所以我在这边，我只是要。强调各位有机会来亲近仁波切，他的圆满的好处在哪里？你要抓得很紧啊！当然，我没有说他是佛，他一定还有一些他自己还没做圆满的那一部分。但是大家都朝这个方向就对了啊！别人身上有的优点，你都要抓到，而且不是光仁波切，是现场别人的优点，他会，我为什么不会？他可以，我为什么不可以？他做得到，我为什么做不到？除非你是老了，对不起，我这一点我做不到。那其他的方面你要学，你不能说我反正我就喜欢这个，其他你们就弄。对，我不会木鱼呢，你家的事跟我没关系。你不会敲木鱼，你不可能有禅定的基础啊。禅定是一种心的稳定，那你敲木鱼一定很稳。这是禅定跟木鱼是合在一起的啊。你心里不安定，所以你就没办法。这是一个基本的禅定啊，从禅定敲木鱼唱诵，这个都是禅定。但是从唱诵里面，你去按照这样去观修，那是一种智慧止观。
所以汉传佛教的密就在唱诵里面，唱炉香赞，唱宝顶赞，唱弥陀大赞。你一唱，众生就超度了，因为你代表阿弥陀佛啊。所以那要如何把唱诵念佛都加入？我想，就算你不会唱诵，但是我很专注跟着唱，配合啊，这样随喜。哪一天你就会唱？为什么？因为你随喜了嘛。为什么你这辈子唱不好？人家在唱，唱会刚好。你其实啊，连这些西洋都，你这辈子都不用唱了，因为你骂过人家，因为你骂过人家在唱诵，你这辈子不用唱了啊，除非你很会忏悔。所以你所会的，都是因为你过去的随喜、跟尊敬、跟学习；你所不会的，是因为你过去的不随喜、不学习。啊，就像人家有钱，因为人家布施嘛，我们随喜，我们也布施。将来也可以达到类似的因缘，因为这样可以度众生。所以在这一点，那可能就是说万法都是佛法，那你要一直去看，一直去听，一直去想，然后怎么样去圆满这一切。那因为在这边我没有，当然他们本来说要不要定早课，三四点要起床干嘛，因为我这一次我的想法呢，既然是讲禅修，各位一定要自己愿意早一点，因为这边已经，要么你就晚上打坐，你喜欢也可以，啊，至少早上要打坐，啊，所以我故意不安排早课，是希望各位自己找机会打坐。你要自己到佛堂来哈，你要在你房间怕吵，或是你要拿个被单坐在外面啊，随便。但是你要开始观修菩提心禅修啊，把你所听到的，不要用你惯用的方法，不要用你惯用的方法，因为仁波切教我们的方法。那这就像昨天我教各位的，在《宝语经》里面、《泥前子经》里面讲了这十二种方法，修慈悲的方法，你要开始进入修行啊。把这个佛陀的法成为你生命的一部分，这个叫法入心。把佛陀的法成为你心里的一部分，啊，那你要开始练习，一直练习，而且变成一种习惯，啊，那哪一天，就像讲心经就好了。比如说，一个人对空性了解多少吗？我们下回应该要啊。啊，现在某某法师，请你表达一下你对心经的体悟。那你要这个东西你没办法准备，因为这是你平常的修行啊。你对心经的见地，这个见地在想你已经把这个入心了，所以我讲出来是你的东西还是书上的东西，那是分两部分的。所以我以前的禅修比较严，那一位法师，你讲的是书上的东西，他就打你。谁不会背？他要听的是你对三法印的体悟到什么阶段啊？你必须从你的体悟里面去讲。一个会恨人的、会骂人的、会生气的人，他提不出什么叫慈悲心，他讲不出来。他讲的是他的语言，说愿诸有情俱乐俱乐，谁不会讲？但是那种就像一个教授跟一个经营大公司倒了又起来的董事长那种经历，那跟教授是理论的，所以教授讲经济学大家都打瞌睡，对不对？但是大老板来讲贸易学，我们都跟着屁股，这个赚很多钱呢，啊，他怎么赚钱的？所以这一点佛教里面是有理论要化成实际，我们叫教正二法。这个正，当然正在汉传佛教跟藏传佛教的讲法不一样，藏传佛教是在闭关里面去证比较多，那证的大圆满，证的大手印，证的红光，如何如何。但是汉传佛教的重点在于利益众生，接触群众，不舍弃众生。那你必须把这个悲心跟空性透过纷纷扰扰的度众生的过程，你还能够安住在不退转的空性安忍这个过程啊。那当然我们这一次来，我也一直讲，当然我们大家都在做事，各位都开始在做事了，带动啊怎么样。但是属于内心实修的那一部分太少。
那你说没时间了，因为我每天在忙，因为不会修行才会讲这种话。修行是在你忙的过程里面，也不离开出离心，就是这个修行你带人家念诵，带人家拜忏，带人家助念，就是自己也在助念自己的心。佛法是在内心完成的，我念阿弥陀佛是我心已经确定信愿不退转，安忍的去融入于阿弥陀佛，那我才可以帮对方助念。助念是念头，以心传心，不是嘴巴念。嘴巴念有嘴巴一点点的加持没有，但是用心引导亡者去极乐世界。那你的心已经在极乐世界，弥陀是我心，我已经当下活在极乐世界，所以我把这样子的身心世界来引导这个往生者。那你助念100遍，你不能说忙，因为你已经无在修行，千万不要说事情，任何的事情的忙都是为了心的修行，这个为主要。唯有忙这个事情，你能够进入你的内心层次，然后把事情展现出来，也去影响周遭的人。千万不要说我没时间，那你不是在修行，修行是万事都是虚幻的，借事练心来改变你的心的。你不能把修行分割开来啊！我去闭关才叫修行，我去读书才叫修行啊！所以有时候我跟很多法，哎，师傅你那么忙，我怎么修行？我就说，因为你不会修行啊，忙起来就急啊、躁啊。啊，你不懂得什么叫修行，所以这是自己没有做到那个。那意思是说，修行那就全部都脱离这个世界，每个人坐那边打坐看书，那这个世界还有菩萨吗？不是的，菩萨是在利他的过程，在众生的过程，在烦恼的过程去修行，不被烦恼所转。那这一点各位要抓住，而且这样呢，在四相上修行，各位福报比较大。因为各位都知道，没福报救不了众生的，啊，救不了众生的，所以这一点我也跟藏传的师父一直讲：如果你一直脱离众生的在修行，永远在缺钱，永远在募款，啊，永远在缺钱，啊，那这样要去修密宗，那很难，因为密宗是必须有显教，显教是从波罗蜜特别布施时间人入的福修得很好了，才可以去修空性跟菩提心。啊，等于你们的下士道完全没修好，就想要追求上士道，这是错误的。所以我也经常跟他们说，所以就我个人来讲，各位都知道，我自己在这两方面我都很注意。啊，因为没有福报，不用谈别的，缺钱、缺钱、缺东、缺西，身体不好，这一点你要自己想办法，因为自己忏悔不够，福报不够，资粮不够，啊。所以你怎么想就谈后面的资建的问题啊？所以，但是往往我们很正想跳这一点，就是说，哎，反正我有什么借口，我认为反正我就不理这一套啊。所以，我只要去追那个法，或是追那个人，基本上自己没有世间的福报，那是没办法。佛教里面，各位还是要有善知识，或者要了解自己到底问题出在哪里。次第上搞错了，啊，追求高也没有用，一直活在世间福报，那也不究竟，啊，但是我们要福慧双修，但是要怎么去修，啊，这样才了解。好，那我们还有10分钟，然后就要休息。各位对这几天所谓的生活上乃至课程的安排，有没有什么看法、意见可以调整的？啊，可以调整，但是我的个人的动机，那仁波切的动机是希望各位真是能够得到他所熟悉的教法37颂，啊，那是仁波切，他观修本尊比较多，是白度母，啊，他可以提供他个人的修行的方法，完全的愿意给我们，啊，毫无保留的，所以愿意给我们。所以这一点，他老人家也必定是如此。但是我们在这一点自己要求自己要怎么样，再来也希望大众都能够如何，你们也要有时间讨论讨论啊，我写写纸条，我们大家
但是我还是希望各位成为一个真的有脑筋的人，懂得组织规划，对整体关怀，提出整体的意见，而不是个人的意见。甚至你成为一个懂得关心整体的人，因为我们每天讲普度众生、愿诸众生俱乐己乐音，你还是属于个人意见，所以问问题里面有个人问题跟整体问题，站在一个菩萨都是在为整体而想办法的，啊。也不会把个体去干扰到整体，那就看你的思想伟不伟大啊。所以菩提心就是一种承担所有众生的责任，你不要成为团体的干扰者就不错了，是吧？但是你还要对整体的，就像这个道场也是个整体，它是个小整体啊，但是你必须有小而大，你也不能说回向法界众生。然后呢，地上乱七八糟，对不对？东西乱丢，衣服乱丢，啊，那您回向法界众生，人家法界这么干净，啊，所以那有些人就不了解这一点啊，所以你必须要从你的周围开始，虽然回向整体，但周围你如何次第上很多东西弄得很干净，特别各位跟别人睡在一起。你要学安忍，学配合，这个要学啊。有些人说我懒得跟别人睡在一起，跟他睡在一起多麻烦，那这个就是不修行啊。修行就是偶尔要会懂得磨练自己啊。那既然跟别人在一起，那就要很顺，别人睡我也要睡，别人怎么样我怎么样，尽量小声哦啊，所以不要去影响到大家。那当然，这里面怎么样会更好？我们讨论。我是希望这一次个人想法第一次，因为我们苗栗红华苑也在弄了，希望把它弄得，当然不可能有这么美的风景啊，对不对？但是至少有一个环境，那各位要多一点这样的悟修啊，特别是出家也好，在家的联络人呢、啊，各单位已经大家有在做事的。要提升我们的品质，修行的品质，才有服务的品质，啊！如果所以你讲话会不会太大声？走路会不会太快？啊，走路会不会太慢？哎，走路，出家人不能像在家人，记住啊！但在家人可以像出家人，对不对？所以，但是什么才叫出家人？那只有你自己可以体悟，出家人走路是什么样子，啊！只有你自己要去抓得很清楚啊！但是如果你按照佛陀的32相、80随行好去看，佛陀走路像鹅王，像龙王，那这是怎么描述？那你不知道没关系，你就那个音，你去学那个音，你去你就知道佛陀走路是什么样子，佛陀眼神是什么样子。这里面，但是如果就老和尚来看，老和尚就会说。你看他走路就知道他心没出家，这样；你看他走路就知道他没有发菩提心，啊，他有个性。所以我师父这一点常跟我讲，你听他声音就知道他是出家在家。就算出家，这个人正见佛、发菩提心佛，你要从声音去判断，因为你没办法见到他的人。啊，那在什么时候你要怎么回答？答应或不答应，对方如果是发菩提心的，你可以答应；对方是不发菩提心的，就像他讲的事情是对的，你也不能答应。要有分析的能力哦，啊，那当然你自己要有这个，你才会知道那个，不然你不知道，你没有菩提心，你不会分辨别人有没有菩提心。所以为了帮助众生，那你一定要会，你会了，你才会知道，啊，就像你已经到这个山上来一次了，很多人没来过，但下回你已经来过了，所以你就可以带他们来，至少你稍微知道。那在这一点。可能大家互相帮忙，互相帮忙，互相提醒，而且要很谦虚的，一直问别人，而不是说这个我来做，不行，你不能做，跟你讲不能做，为什么我不能做？还要翻脸，还要说我出家比你久，这下很麻烦，知道吧？啊，还要说我是出家人，你是在家人，在家人人家唱的有时候比我们都好听嘞，啊，敲的都比我们好看嘞，煮的饭也比我们好吃呢。写的字搞不好比我们漂亮哎，啊，所以我想，我们这个团体是不分在家出家的，也不是说绝对出家人
来指导啊，或是绝对在家，因为要看他的发心跟能力啊，我们不能用出家人去压在家人，那对我们是很损福报的啊，因为人家明明做得比我们好，不然你会反抗吗？为什么领导人都是在家人，你怎么不去做领导人呢？啊，因为这个是现实环境就是如此嘛，现在的世界在家人的威德比出家人高啊，在世间福报来讲，那除非你要修到哪一天你的威德力超过了，他倒过来拜你做师父了，那不叫国师了吗？啊，那是要有实修的。但是我们千万不能用在家出家来看这个事情啊，所以这样才有进步的空间。好。希望各位多收看生命电视台，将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进入您的心，改变您的生活，帮助这个世界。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善用慈悲的能量，我们的身心会随着思想、行为而改变。如果一直让贪欲、怨恨、对立的不善的心态干扰、污染我们，身心也就会变得污秽与不健康。但若能以慈悲、正念与道德的善行来修正自身，将使身心转为清净、广阔与威德。我们必须清楚知道，苦是由自身三业等的行为所造成。由于我们严重缺乏悲心，使执着于个人的得失、尊严以及自我，因而造就我们长久于六道中轮回，受无尽的生死痛苦。我们该如何解脱自我呢？欲得安乐，就必须确实修持无私的慈悲与无我的空性，也就是悲智圆融。每个人都希望生得相貌俊美，人见人爱，但相貌庄严是从何而来呢？是由修持忍辱与慈悲而来的。我们如果希望相貌好看，人缘良好，就要好好修持忍辱与慈悲，不发脾气，慈心善待一切生命。我们修学佛法应该要保有四种心。第一，信心，就是对佛法僧三宝的信心。第二，因果心，相信因果，诸恶莫作，众善奉行。第三，出离心，对生死轮回、贪嗔等烦恼升起厌离感。第四，慈悲心，当我们认知到轮回痛苦的时候，也要想到一切如母有情，此时此刻也深陷在生死轮回的大海之中，因此对他们升起一颗无畏的慈悲心，发心救度。具备此四心，就已生活在光明与睿智的璀璨生命中了。我想心态最重要。好了，就算一个人得到了一个圆满的传承的仪轨，问题他不发菩提心也没用啊。每做一件事情，我们都要一个正确的动机，永远保持一个正面的祈愿希望，永远放弃啊。所以因为法力不可思议，慈悲无障碍。